大家好，我是以言方伟杰，我又回来啦。拍了这部戏后，从刚刚拍摄到现在，所看到支持者，还有那些很喜欢边缘父子的那些观众朋友们，都对这部戏的就是观后感，都觉得这部戏拍得非常的好。然后呢，我觉得功劳是一定是大家的，不管是前辈们的照顾，还有后面那帮就是导演啊、APPA 还有 camera crew 他们、打灯师、灯光师，他们全部做的那些都是做的最好的，还有我们这帮年轻的演员们都是非常的出色，我自己也觉得自己小小的出色了，因为我听他们说，他们都说我把杰森演得够坏、够贱、够坏蛋，所以呢，我是觉得蛮开心的啦，至少观众朋友有注意到，我自己本身所要体现出来的角色到底是怎样的。还有就是，其实我现在很内心很激动，也很感动、感恩，因为我觉得今天晚上就是好像是最后一集了嘛，然后也很舍不得，心里面很难过，很多场戏都觉得是非常的难以忘记的，就好像跟文芳姐的对手戏，两个人要对骂，然后很辛苦，打架的戏是最辛苦的，就是好像跟我的兄弟 Edwin 吴敬威，还有大家阿东啊、Tomato 啊，大家一起打架。虽然在荧幕上出来的时间不是很多，但是我们真的是做了尽我们的全力去把它拍得最好，因为我们也是年轻嘛，所以不能喊累，我们也不怕累，所以只希望呈现最好的给观众朋友们看。现在呢，我觉得自从拍完了这部戏之后，有了粉丝，然后他们叫方块们，我很爱你们哦，因为你们真的对我也很好。不过你们要乖一点，认真读书，努力读书，疼听妈妈爸爸的话，对。还有，我会继续加油，希望以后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和新传媒合作，成为新传媒的艺人，再呈现更多好的作品给观众朋友们。你们不可以把你们的眼神、眼光从我身上拿掉哦，我会发光的。